好 ，OK 啊，这边好，这个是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个的话，它没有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交换器，那是谁来谁走啊？所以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我先暂停一下啊，因为这个很明显。哦，不用了，它 source 就是这个，它 source 这个的话，那这3个，那我懂了。好，1号在这边，1号是它的 source，1号在这边进来。好，然后呢，这3个把它贴到后面好了。OK， 好，然后呢，有请教那个电脑中心人员，好，我买 D-Link 没有安全的疑虑。好，把这个拔掉。好 ，OK， 好，这边一个就好。好 ，Power 亮了。好，然后呢，亮了，这里没有灯，这里有灯。这里 source， 然后这边1、2，中间没有亮，可能是我搬走主机那一台，所以1、2有亮。好，来看一下这边。好，来这里，然后呢，刚才画面不一样哈，这边说那个网络目前无法开通，要先注册。好，这边本来是没有网络的哈，也说要连线哈，那就可以开始来注册了。